那么我们这样就把这个表进行合并了，对吧？合并之后，我们要查看，我们就不把所有的数据查看了，直接用什么？用什么可以看前几个的？可以用 head，对吧？head，比如说查前10个数据的这样的一个东西。哎，这样的话，你看一下 old ID、product ID，以及我们往后看是不是 else，你的具体每个人购买了哪些物品，是不是都可以看到吧？当然，这可能是有对于一个，对吧？对于2个用户。当我去把这样的事情做好之后，对吧？我们所有的这个用户跟物品是不是变成一张表了呢？那现在我要做什么事情呢？哎，我要去对这个用户啊，这个物他购买的这些物品呢，类别进行统计。那这个东西咱怎么去做？第二步是什么？我要建立一个是类似什么？类似函和列的这样一个数据吧。建立一个类似函和列，那函列数据，那我们这里面数据是不是都是按照默认这是索引 ID 吧？这有没有关系，对吧？跟我们这数据没有关系，这里面是我们所有的数据，对吧？那我们要建立什么呢？old ID 是一行一行的，对吧？这第一个 old 比如说不是 old，是用户啊，user ID，第一个 user 他买了哪些东西，是不是每一列都是某个东西吧？那我们要建立这样的东西怎么去建啊？能用的方法能有哪些啊？Pandas 里面有哪些方法可以去做这样的一个事情呢？那这里面怎么做？这个东西是不是类似一下这个分组啊？有没有类似分组？对吧？就类似于我把这个用户呢以这个函来分组，然后每一组是什么呢？购买了哪些物品？是不是购买哪些物品啊？哎，但是这个东西最后我们那个聚合部分，哎，它是不是说进行统计一些次数啊？并不是吧？你统计，比如说对购买物品去统计次数，是不是你所有的物品都算一起了吧？但是我要去查的是什么？你这个人好，他购买了这个物品，买了多少？这个物品买多少？这个物品，这个物品，这个物品，那这个东西怎么做？哎，其实这里呢，我们要用到一个叫什么呢？交叉表的东西，它是一种特殊的分组形式。交叉表。交叉表，它是一种什么呢？特殊的分组啊，分组相当于是个分组表吧。那它建立的东西是什么？就是函就是你的用户 ID，列就是你的物品，一个个的物品。那物品的种类是不是很多？对吧？它就一列一列都是你每一列的这样的一个物品。那么你这个分组呢，有可能说做不到这样的效果，所以我们要用交叉表。这个交叉表就是能达到把你的函指定是某一个用户 ID，你的列所有的各种类型的物品，或者说你的列如果指定成，比如说你的这个每个人他的这个或者订单吧，他说每个人有哪些订单，对吧？每个人哪些都给他列举出来。所以我们这里要用一个什么呢？交叉表的东西，它是一种什么呢？特殊的分组工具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先看一下效果。交叉表在我们的 PD 里面有个叫什么呢？cross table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第一个它传2个参数就够了。第一个就是你的函是什么，第二个你的列是什么，是不是我们指定 MT 的函是什么，是不是就可以？函我们用什么？MT 里面的什么 user ID 是不是指定函，对吧？好，user ID 在这个地方，我们是按 user ID 去指定的。第二个，我们是不是按物品的类别？注意了，不是物品的编号，跟着物品的类别是在这里。这个啊，这个，S 对吧？好，建立一个交叉表之后呢，比如说我们就叫做 CLOS cross 啊，就叫 cross。好，那我们运行一下。同样，我先把这个公屏再关一遍。
好，能看到屏幕啊？那这个已经运行好了，对吧？我们直接也打印 cross 点的前面的几个，对吧？比如说也打印前十个。好，我们来运行一下。那来看一下它的效果是什么？列是不是什么？是不是你一个个的用户 ID 啊？哎，从一到哎你的具体的某个编号。然后行是什么？是不是什么？是不是你的每个物品啊？哎，这个人买了三个这个什么 Asian food 的，对吧？这个当然我也不知道是什么服务，对吧？这个食物，然后呢有什么这其他的食物，也就是说每个人购买了多少个，哎，里面肯定有大多数是什么零，也就是说这个人有很多东西没有买过吧。那每个人买了什么物品你都知道了，对吧？每个人他喜欢买什么物品，他经常买什么，哎，有人喜欢买这个生活家居类，对吧？有的人喜欢买一些食物，哎，那这个就可以把用户划分成不同类别，然后呢划分之后我是不是可以针对性的投广告啊，投什么东西吧。好，那这里我们看一下我们一共有多少个特征？134，也就是说一共有134个物品类别吧。但是你会发现这里面的数据其实大多数就属于一个什么呀？冗余信息吧，都是一些零啊，其实没什么作用，大多数都是一些稀疏的，对吧？这里面都是一些零，然后呢少部分一个人就可能买几个物品，不可能134个都买过，对吧？所以我们要做的事情是什么？把这个东西进行主成分分析，对吧？接下来我们要进行，如果你遇到这样的数据，首先要想的就是把它进行主成分分析，把它数据先降一下，对吧？然后你再去输入到这些算法当中，那这肯定是准确的，不会有错发生错误的可能性啊，不会的，只要你进行降维，指定是90%到95%是肯定可以的。好，进行主成分分析。好，那我在这里呢直接使用 PCA 啊 PCA， 然后呢 uncommonness， 注意了，我们这里一般 uncommonness 的都是指定少数的，对吧？ 0.9， 好， 0.9 我实例化一个 PCA 等于这个。好，那接着我 PCA 点 fit 干 transform， 来把我们的数据直接拿过来。注意了，你的数据输入进去是不是一个行和列的形式啊？如果不是这种形式是不是就会报错了吧？哎， cross， 好，接下来返回的这个我们就比如说叫 data 啊 data， 那接着我们就可以把 data 直接 data 运行出来吧，先把它运行出来吧。好，我们先运行这个。哎，好了，对吧？这个转换说明速度还是挺快的，因为 scikit-learn 里面计算是用什么计算的？哎 ，NumPy， 对吧？它的速度要稍微快一点。那么我们这里进行的结果打印出来了，那 data 啊点这个 data 我可以直接打印出来它的值。哎，我们看一下，这是什么？一坨你不认识的东西，对吧？一坨你不认识的东西。那也就是说，每一个样本或者说每一个用户，它的特征值都变成什么了？从这里。到这里是不是结束啊？这就是他的特征。那以后就可以把这个特征呢当做这个人的特征了，这个呢当做这个人的特征，这个当做这个人的特征，你就可以拿这个数据去进行一些分析了。那这里面我们看一下它到底降维到多少个特征了呢？我们来点 shape 看一下，是不是可以看形状啊？运行一下，看到多少？一共有200000个样本，对吧？200000个用户，然后呢27，原来你有多少个？134，那这个运算量你说哪一个更大？肯定是这个运算量大吧。那这个运算量是不是就小？但是它保留多少？90%的信息量，能理解吧？基本上没有什么偏差的，90%、95%你都可以试一下，能理解吧？好，那这就是我们通过主成分分析对用户啊，还有我们的这个购买的物品类别，如果你遇到这种情况，是不是就给它进行主成分分析降维就行了吧？好，这就是我们讲的主成分分析的这样的一个案例。